需要使用到的工具有八号梯形扳手、四号内六角扳手、卡簧钳、十二牛米定钮扳手、发动机右盖直垫、机油试窗顶销组件以及胶质的小板凳，请不要使用开口扳手。此零件为机油试窗顶销组件，方案为用机油试窗顶销组件替换原限位柱。首先取出限位柱，然后安装顶销组件。安装好右盖后，顶销组件将压紧机油试窗，将车辆扶正，打起侧支架，使车辆倾斜，让护杠顶在胶凳上。如果是没有护杠的车型，需要将胶凳抵在脚踏支架上。注意，不需要放机油。使用四号内六角拆下下导六罩上方的两个螺栓，注意螺栓上带有翻边撑道和缓冲胶。首先，我们使用卡簧钳拆下离合拉杆上的卡簧，然后依次取下离合拉杆摇臂组件、扭簧、垫片，对角拆下固定右盖的螺栓。注意，这三颗不要拆。首先取一张干净的无纺布放置于旁边地面，再拆下右盖，将右盖结合面朝上的方式放置于干净的无纺布上，取下两颗定位销，第一颗、第二颗，再取下指垫，将限位弹簧柱拔出，将这个轴插在这个孔中，将这个孔套在变挡轴上。将两颗定位销分别装回原来的孔中。将新的指垫根据定位销装回，并检查指垫是否偏移。将齿条齿形朝下水平于地面，再顺时针旋转 27.5 度。将右盖装回，检查指垫是否错位。这三颗都是 M6×45 的螺栓，其余的都是 M6×30 的螺栓。请注意，一定要对角打紧螺栓。对角一次放入螺栓，注意扭力为12×1.5牛米。使用12牛米的定钮扳手，对角将螺栓打紧。将离合拉杆轴顺时针旋转到底，依次放入垫片、扭簧，把离合拉杆摇臂下压到底后套入离合拉杆轴，捏离合检查是否安装到位。使用四号内六角将扭簧一端勾在离合拉杆摇臂上，使用卡簧钳将卡簧装上。使用四号内六角将两颗螺栓装回至下导六罩上，注意螺栓上应带有翻边撑套与缓冲胶。最后将车辆扶正，放下侧支架，安装完毕。